好，今天我们圈子有人在问了我们平常在例行进化课里面提到了一些指标啊，例如说控盘，例如说我们说的这个中线阻力，例如说我们说的散户数据等等等等。那一博老师，我并没有这些指标，那我自己在学习方法有没有这个能够借鉴的地方，还是说我必须要有这些指标，我才能真正把股票给做好？那么今天我们就用3分钟给大家去讲一讲我对于可视化工具和软件的理解。首先，对于软件和可视化工具，它是2个完全不同的概念。我们花了3年多的时间，绝对不是仅仅在教你说，这个指标怎么看，那个指标怎么看，不是的。为什么呢？因为指标在我们心目当中它是基于软件，而软件我们就认为它实际上就有点类似于一个这一种标准啊，例如说这个标准之上就行，这个标准之下就不行。这种思维就是我们前面要杜绝的这一种固化思维，就是你认为在交易市场当中有一种很明确的标准能够判断对与错的，那你就错了。这个指标走得很好的情况之下，它一样会出现调整，这个指标走得很差的情况之下，它一样会出现上涨。所以对于软件和指标的这一个概念，大家千万要清晰客观的这一种表现，我们只是用它来作为一个标准来去做我们模式的一个衡量而已，绝对不能给它进行一种迷信化的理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们所讲的散户这个减少盈利模型和主力创新高盈利模型和其他的缠论的模型等等，它其中最重要的呢，它有一个流程，就是你先得有一个很完整的思维框架，到底什么数据才是最关键的呀？我要判断一只个股的筹码是密集的，那我可以通过散户的力度减少和筹码分布来进行判断。你有这样的一个逻辑之后，然后再把这个数据给可视化，到底是有没有控盘呢？对吧？那到底是筹码是不是有减少啊？那到底是有没有出现背驰啊？它必须要有一个可视化的一个结果。所以后面我们所有的圈子里面的法律用户，我们都会通过我后面用一种模型来整理出来，就是有一个输入输出的一个模型，让我们的交易数据可视化，就是我能够看得到这个数据。可视化工具它相比于软件来说就缺少了，或者说我们把那一种所谓的迷信给剔除掉。那例如说我们会把整个行情里面我们认为比较关键的数据，通过现在这种最普遍的爬虫也好，或者是数据化模型也好，来把它成为一个可视化的工具来呈现到各位的手上。所以可视化工具和我们所说的软件是完全不同的概念，这一点一定要明确。当你明确这个之后，你就对于很多的这一些事情就不会有迷信了。这也是为什么同样的信号、同样的指标或者同样的内容在不同的人手中是不一样的。就用以前我们的例子来说，一把屠龙刀在别人手上它可以拿来屠龙，在另外一个人手上举都举不起，拿来削水果都有可能。所以这一点是我们对于可视化工具和软件的理解。所以千万不要本末倒置去我在没有模型，在不理解的情况之下，我就一直说我需要有这个数据，或者说我必须要有这个指标，这个有没有必要呢？因人而异。而我们圈子给的定义就是要有一个先后，你得先有你的模型，先有你非常清晰的思路，先有这一个清晰思路之后，这一个测算之后，或者是交易过程当中和自己是有符合度的，能够对自己交易有帮助的这个前提之下，再去把它做可视化的工具，这一点才很重要。希望今天我们3分钟对你来说有所帮助，和你一起终身进化。更多完整版的视频和我们后续可视化工具呈现给各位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及时的加上管理员老师和进入到我们的圈子。好，各位再见。